很高兴来到新山，一早看到师姐师兄，那么这个来见我，还有很多远从更远的地方啊来跟我一起啊陪伴着我，真的是非常的感动。那我这本新书《利他道觉悟》，其实是抛砖引玉，试着把瓷器中来，把上人的思想做整理。这是我在北京大学哲学系的博士论文。那其实我很早以前就读完硕士，我大概94年啊，工作4年后啊，当完兵工作4年，就去美国念硕士。但是我当然是工作经验之后去，是在中视当晨间新闻主持人去念书回来。我一直想要念博士，可是我也不知道念什么。以前想要念新闻，那工作回来7年以后，那上人要回慈济，一待就是16年。我离开新闻主播的工作，上人希望我全心投入，不要再做商业的新闻主播。那我这个听话回来，那我一直没有忘记我要想要念博士。但我也不知道读什么，可是到了慈济以后，我就上人受上人的熏陶，我就觉得我要念佛教哲学。先说我年轻的时候就是喜欢哲学，我高中毕业的时候呢，我就想要念两个科系，一个是法律，一个是哲学。那我的老师说，你不要念哲学，怕没饭吃了啊。应该念法律，我也没念成法律，我念的新闻。其实我前前后后想要读博士，大概至少有11所学校，包括英国的牛津大学，他要去住2年不可能，包括英国的 Lancaster， 很多很多。那最后促成因缘就是在北大回到我自己最喜欢的哲学系。念哲学博士，因缘也是因为这位指导教授娄教授是当代大陆佛学的泰斗，他2010年接受我们的邀请，来台湾慈济论坛到慈济演讲，也给他安排了一场在花莲跟金色师父演讲。那场演讲很精彩，他从印度佛教又谈到慈济。娄老师说，佛陀来世间是一大世因缘，正言上人来世间也是这一大世因缘。他说，正言上人总结了印度佛教跟汉传佛教所有智慧的精华，而且把它实践出来。我觉得罗老师对上人的理解让我非常感动。第二天听说上人召集了很多师父跟清修士，问说有这么好的大师来跟我们演讲，各位有没有仔细学习谈谈心得吧、哦、大家都很紧张，这个昨天有没有漏听什么。所以上人对罗老师很尊重，所以我就借这个因缘跟上人报告，我去报考北大哲学系博士。所以也很幸运的就这个次年读完学位，我没有住在北京的、啊、我是飞去上课，飞回来，因为他们一年的上课。那我不是念的哲学系才想要写利他道觉悟，我是先想好我要写利他道觉悟，所以去申请念哲学博士。这个题目老师们很喜欢，利他道觉悟是一个很不一样的一个佛教的概念。佛教讲自利利他，佛教讲修禅定，佛教讲修拜忏、持咒、讲念佛。但是佛教界难得出现有一个法门，是通过利他到觉悟。我们都知道，修禅法是非常非常好的方法，也在当今世界上，从台湾、中国大陆到全世界。西方都是盛行学禅坐，
参禅打坐是可以觉悟的，修密法也是可以觉悟的，念佛也可以是往生西方。曾经有一个记者朋友跟我说，他认识一个老菩萨，一心念佛念了几十年，老太太年纪大了，有一天跟儿女说，我三天后就会离开，你们不要难过啊，我的时间到了。儿女都觉得说，妈妈是不是脑子有状况，怎么会突然间讲这个话，人无法预估自己什么时候走吗？可是老太太因为念佛，一心念佛，三天时辰到了，她睡梦中就走了。念佛是有这个定律。那么在持戒，我没有强调说一心念佛，我们反而要你要去利益众生，不管做慈善、做医疗、做教育、做人文，都是在为众生付出。为众生付出，能不能达到这样的一种生死自在呢？觉悟的层次很多，但觉悟里面有一个层次很重要，就是生死自在。这个《心经》讲，无有恐怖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妄想，就近涅槃。能不能达到这个境界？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生死来，生死事大，都能无有恐怖。禅宗都说，世人生死事大。这是弘忍大师跟弟子讲，你们赶快，弟子禅宗的第五代祖师弘忍大师，世人生死事大，汝等跟我学禅打坐参禅这么久，赶快去写一首诗，证明你有没有开悟啊。各位都知道，这个禅宗很重要的慧能大师是五祖弘忍很后面才收的弟子。在这个《六祖坛经》里记载，慧能大师以前只是一个禅夫。中国的禅宗严格说来就是这个慧能大师创的，可是这个慧能大师不识字，他是一个砍柴的柴夫。有一天挑柴去一个员外家，这个员外在诵《金刚经》，他听到这个员外诵的每一句话都历历在心，他都听懂，而且很发喜。他就问这个员外，你这部经从哪里来？就员外跟他说，是这个在黄冈五祖弘忍禅宗五祖弘忍那里得到这部经。这个柴夫慧能不识字，就跟他说，我也想去学佛法，很好，可是我家里有老母，我抛不下。这员外学佛很慈悲，没关系，我给你一笔钱，你安顿老母，赶快去南方黄冈，湖北黄冈去找弘忍大师。慧能很开心，拿着这个员外的钱跟母亲报告，离开家乡去求法。慧能一个，他是广东岭南人，就是岭南是在过去叫蛮荒之地，未开化的文不是一个文明社会的乡下乡野人士。乡下人到了湖北，见大师弘忍大师生坐，底下弟子数百数千。慧能大师走上前，说要见弘忍大师。见了大师僧坐，你哪里人？问慧能。慧能说，我岭南人。说你这个南蛮子，蛮子野蛮的，你这个南蛮子要来做什么？报告大师，我想做佛，我想成佛。他说，你这个南蛮子还想成佛？大师就要问他，
会呢一点都没有动摇，声色自然说，人有南北之别，佛无南北之分。葛僚就是我这个卑贱的葛僚身与和尚不同，佛性有何差别？哦，旁边就说：“哦哟，这个才哦，这么大智。”弘大师说：“此人根性大，哇，根性他不敢讲出来。好，快去，去厨房，怕人家嫉妒他，去厨房。”啊，这样子在厨房火房里工作了将近一年，弘忍大师老了，想传衣钵，跟弟子召见，召见你，你们跟我学佛打坐参禅这么久，世人生死事大，你们赶快去写一种记，证明你有没有觉悟。他的弟子最有学问的弟子叫神秀，学问好，人缘好，大师兄。弘忍大师说完这话，其他的弟子都说：“哎，不用写了，大师兄神秀一定是他啊！”传衣钵也传给他。弘忍大师说：“谁写了？让我看的是觉悟的，我就把衣钵传给他。我要退休了，不要再当主持，衣钵传给他，赶快去写。”每个弟子说：“啊，不用写了，神秀写。”这个神秀大弟子压力非常大，辗转反侧，睡不着觉好几天，也想要怎么写，终于想出一句话，写了，就菩提身是树，菩提身像树的，心如明镜台，时时勤拂拭，勿使惹尘埃，这很清楚吧？哈，勿使惹尘埃。写了又不安，怕师父看了会不会觉得我没觉悟，非常得失，哇，不能睡觉，不敢送给师父，也不敢拿去贴。又过了两三天晚上睡不着，想起半夜好偷偷的半夜三更跑去墙上偷偷贴出来，不敢署名，跑去睡觉。天亮以后，其他的师兄看了，哦，谁写这一段话很好，菩提身是树，心如明镜台，时时勤拂拭，勿使惹尘埃，很好，赶快请师父来看。师父来看，弘忍大师看，此人尚未觉悟，但是你们传送抄写对修行有帮助。好，就众人散。弘忍大师知道是神秀写，就叫神秀到他房间来说，那个贴墙上是不是你写的？是，你还没有开悟，赶快再去用功，再去写写看，再来告诉我。哇，神秀伤心欲绝，一辈子学问那么好，大弟子没有开悟，回去辗转几天完全写不出来，几乎要崩溃。弘忍大师交代弟子们要传送这篇记，讲火房里在传这个偈，被慧能听到。菩提身是树，心如明镜台，时时勤拂拭，勿使惹尘埃。有一个出家师父在火房里吟诵这首偈，慧能大师就跟他说，他是个火夫，还没剃头，此人尚未觉悟。他说你懂什么？你就是一个葛僚，哎呀，跟你讲这个话。他说：“上上人，就是你们上上人，我上人，就是上人，就是我们正言上人。上人在唐朝是长辈的意思，啊，就长辈叫上人。上人，他就跟他的师兄啊，长辈上人，你们上上人有下下智，下下人。”有上上智，汝等上人不可轻易出血。哇，好大的口气！他说：“你啊，难道你有什么意见？有，我有一记要写啊！你这个不识字，还有一记要写。”就是他说：“
你汝等到时带我去终极，我要写这个记，我有一记要写。他说好，我看你怎么写。如果你开悟了，你要渡我，好，我渡你，就带他终极，还不是贴墙上树枝拿了地上写。你说写什么？他写菩提本无树，明镜亦非台。本来无一物，何处惹尘埃？哇！众人大惊，一个葛亮伯父写这个境界，哇！大家啧啧称奇，赶快叫师傅来。弘忍大师来看，一看，这个人觉悟了，可是知道是一个伯父写的，肯定会有出息心，用脚把它涂掉。尚未觉悟，汝等善去。走掉！哎呀，弘忍大师讲，这个伙夫根性大的。到了下午，进伙房，看到慧能在那里掏米。我有去过五祖慧能大师掏米的那个地方，我有看掏米，这样子掏米。然后弘忍大师就问慧能说：“你熟味？你熟了吗？”慧能说。米熟久矣，米熟很久了，米熟久矣，犹欠筛米，还需要筛子给它过滤一下。米早就熟了，那很有禅机。弘忍大师就将他肩膀敲三下，他就知道半夜三更，慧能就进了弘忍大师的房间。弘忍大师就为他读《金刚经》。送到因无所住而生其心，当下慧能开悟大悟，就写讲了几句话，跟他的师父说：“何其自信，本自清净。”就自信本自清净，何其自信，本不生命。这个自信是清净的，不生命。何其自信，本自具足。何其自信，本不来去；何其自信，能生万法。各位菩萨，这五句话就是成佛：自信清净，自信不生灭，自信本自具足，自信本不来不去，自信能生万法。啊！慧能讲完，弘忍大师很高兴，这个人开悟。也把衣钵传给他，就是讲说如有情来下种，有情来下种，因地果还生；无情亦无种，无性亦无生。这个有情来这里就得到了，就是复归于我，把衣钵传给他说：“你赶快走，不然天亮他们会加害于你。”所以慧能拿了衣钵。他还是个剃留头发的伙夫嘛，那么多和尚不传，传给他，你肯定要出事。赶快到江边，到了江边，弘忍大师说：“老师傅渡你过江。”慧能说：“迷时师渡，悟时自渡，我自己渡江。”那师傅跟他说：“你要往南逃。”逢怀则止，遇会则长。怀跟会会稽都是地名。逢怀则止，就你逃到怀县这个地方可以停止。遇会则长，在会稽这里你要长期交代他逃亡。第二天清晨醒来，大家叫老和尚，老和尚不起来，不开门。大家知道衣钵已经传走了。是慧能拿走，大家都很生气，追杀慧能。第一个追到慧能的是一位将军出身的和尚，叫慧明法师。追追追追到慧能，要他把衣钵交出来。慧能大师从石头后面出来，把衣钵放地上，说：“如果你拿得起来，就是你的。”就慧明法师搬不起，
他是将军，担不起，就跪下来，知道慧能是得道高僧，说请大师度我。慧能问他，你父母亲没有生你以前，你本来面目是什么？听说这句话讲完，慧能就开悟了，就说大师你赶快走，我挡住所有追你的其他的师兄。所以慧能就逃走，他挡住所有的来的师兄，给他指下另外的路，让慧能能够逃走。就这样子，慧能大师藏了13年才出来开始传法。慧能一个字都不识，这是一个得道的高僧。他入灭的时候也是预知自己的死亡跟入灭，他打坐，他跟他的弟子说，我即将入灭，我入灭的时候你们谁都不准哭，谁哭不是我的弟子，你生死本来就自在了。所以他打坐，到后来打坐了3天，最后讲一句无趣，我走了，就入灭。他的肉身现在还在，还在广东的南华寺金刚不坏之身。你看他说无趣，我走了，他有交代，我要走了，我要入灭了。修禅修到这个境界，成佛的境界，我要走了，就走了。